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我给大家讲一下如何把手机当做电脑的话筒来使用。主要用到的软件呢是我 Mac 这个软件。首先咱们先说一下它的优点。优点的话就是零成本，因为咱用的是手机和电脑，这个咱都有，不需要额外的增加支出。第二呢，就是音质顶得上500-600人民币的一个话筒，独立话筒。基本上这个手机上面的话筒音质还是差不多的，包括我现在用的就是一个400-500块钱的一个手机一个话筒。如果在网上去买个500-600块钱独立的话筒的话，基本上跟手机上的音质也都差不多，除非买个几千块钱的，使用起来还效果比较不错。然后另外的就是连接方式比较多样，它有USB 线连和 WiFi 连接。这个 WiFi 连接的话，需要使用同一个网段、同一个网络，就是手机和电脑要同时在一个路由下链接才可以。台式机的话，用有线连接也无所谓，只要连接到同一个路由器就可以。然后我们再说说这个工具的话，就是手机和电脑，这个是必备的。然后另外的话就是一个数据线这个是可选的。如果用 WiFi 连接的话，就不需要数据线了。当然这个数据线的话有一个要求，就是必须有数据传输功能的线，并不是单一的一个充电线。工具的话就这3个。如果选择 WiFi 连接的话，那这个数据线的话是不需要的。然后再看这个过程的话需要3个步骤，就是第一步呢就是先下载软件，第二的就是软件安装，第三就是连接并调试。首先咱们先说这个下载软件吧，就是官方下载，这儿推荐官方网站下载。在之前的视频我也有说过，官方网站下载的话有很多好处，没有插件，没有后门等一些优点，并且给大家说了一下这个官方网站应该怎么去找，甚至对一个陌生的软件应该怎么去找这个官方网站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我的频道里边去找一下。官方网站下载的话需要下载3个软件，一个是电脑的一个驱动，电脑驱动的话就是能够让电脑识别这个声卡，也就是这个话筒。另外的话就是需要电脑客户端和手机客户端。这2个客户端的话主要是用作通讯使用的，就是手机和电脑之间传输数据用的，然后把这个数据交给这个电脑驱动，电脑的话一些软件就可以使用了。软件安装的话就是还是这3个软件，也就是咱们下载的3个软件。然后最后的话就是连接并调试。首先咱们先说这个下载安装。输入这个软件，那么第一个就是官方网站，点下载，然后再点下载。3个软件我之前刚才给大家说了，3个软件它分别对应这3个软件。第一个呢是手机客户端，第二个呢是电脑客户端，第三个呢就是这个驱动。我在这儿就不下载了，因为下载的话会花点时间，我这儿已经下好了。分别是这3个软件，第一个呢是手机软件，第二个呢是电脑驱动，第三个呢就是电脑的一个客户端。咱们先装这个电脑驱动，因为我这儿呢是 Win10X64 的这个操作系统，64位的操作系统，这儿默认这个软件已经识别出来了，已经勾上了。如果需要更改的朋友，可以在这个我的电脑里边，在我的电脑右击选属性，选属性的话，这儿可以看到咱们这个系统是64位的操作系统 Win10 的专业版，这儿可以显示咱们的系统信息。
如果不对的话，可以在这儿进行更改，然后选安装。因为我之前安装过，所以说我这儿直接点这个试就可以了。安装完毕，点关闭。这样的话，安装完驱动了以后，我们可以在这个电脑的设备管理里边可以看到这个驱动。我们看一下，在电脑右击点管理，点设备管理器，点音频输入或输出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这儿有个话筒这个标志，这个的话就是咱们刚安装的这个驱动，就是安装的驱动。这样的话，电脑就可以识别出来了。当然，这个驱动有了以后，需要把这个硬件设备，也就是电脑端和客户端，电脑客户端和手机客户端进行安装。安装了以后，可以把这个音频信号交给这个驱动。那驱动装好了，我们下一步装这个电脑软件。这个是电脑版软件，双击。下一步，我们装到这个 D 盘吧，直接把 C 改成 D 就可以。点安装，点完成。这样的话，就这儿呢就是多出来一个图标，这个就是咱们电脑客户端。我们双击打开，它的界面其实很简单。那么下一步呢，我们要安装手机客户端。这个是手机客户端。这直接点击的话，会把这个软件下到电脑上，但是下到电脑的话，我们还得往手机上导，所以说我们直接把这个网址发送到手机上，或者用手机的扫一扫功能来识别出来。我们把这个安卓的这个下载地址，把这个下载地址生成一个二维码，用手机的扫一扫功能来下载。好，这个二维码已经有了，我们用手机扫一下，打开浏览器，然后点扫一扫。那么现在就已经开始下载了。已经下载完毕，我们点安装。软件不大，只有 7.7 兆。然后我们点安装，然后点打开应用。今天呢，我给大家讲一下怎么通过 WiFi 实现链接。因为呢，我这个现在没有数据线，所以说通过这个 WiFi 来演示一下。然后我们回到电脑，打开客户端，然后点左上方这个链接这个按钮，然后点链接。链接的话，它提供了几种方式：蓝牙、USB 线连，还有 WiFi 和 WiFi 直连。这个大体上是类似的，我们可以简单的看一下这个 USB 和 WiFi， 因为这两个比较常用。然后这个 USB 的话，可以看一下这个链接说明，用 USB 线连接电脑和手机，用咱们刚才说的那种带数据传输的数据线连接电脑和手机，然后确认已在电脑上安装了手机的 USB 驱动，也就是这个软件电脑的两个软件都需要装上。第三呢，就是在手机上，要把这个开发者模式要打开，并且把 USB 调试打开。这个的话，我在之前的课程里边、视频里边有说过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在我的视频里边去找一下电脑的一些使用小技巧，里边就是有一个视频，就是如何打开 USB 模式。这是第三步。然后在手机和电脑上选择 USB 为链接方式，也就是我们选择这个 USB 链接，
然后点这个链接按钮，这样的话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今天主要是通过这个 WiFi 来演示，然后在这个 WiFi 这儿选中这个 WiFi 选项。现在呢，我们先不要急着点链接，因为这个手机 IP 地址要输一下。好，我们回到手机上，然后打开手机右上方的这个齿轮按钮，然后连接方式选择 WiFi， 选择 WiFi 了以后，我们返回了以后，然后在右上方，手机右上方有一个三角形的播放按钮，点播放按钮，然后这儿呢点允许。这儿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WiFi 的这个 IP 地址，也就是 192.168.1.16。好，我们回到电脑，我们把刚才的这个手机上边这个 IP 地址输上.16，然后点链接，然后已经链接成功。链接成功了以后呢，我们回到 OBS。OBS 里边现在这个我们看一下，现在这个用的是哪个？现在用的是我电脑上边内置的一个话筒。现在的话，你看它这儿，我说话的时候它基本上都在动。而我现在的话就是把它切换到这个我们刚安装的这个话筒上，然后点确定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我说话的时候，基本上它我们可以看出来它已经生效了。